我要将东西给你看，应承，答应我。答应什么？以后你有任何心事，都要先告诉我。 不可自己闷在心里，更不要一个人的时候偷偷哭泣。我哪有一个人的时候偷偷哭啊？平日倒是不会了，但是喝醉了就不一定了。都说了，不要提那人的事。但那日，你哭泣的样子，真的很美，比花还美。